变成了一个小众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然后我们今天看到了英国方面的一些报道，有的人年轻人呢叫孝仔 Murray 和 Momo 移居英国，请三思，找不到工作，得了抑郁 BNO 的平权。因为这两年呢香港一直在闹嘛，后来是就给了叫一些香港人要移民英国，现在在英国的人又感觉到在英国是少数族裔，非常的小众，就是感觉到不是很好。网友就说啊，在香港同是黄皮肤同种族，好多港人都非常排斥，好多因各种来港的新移民，同样这些港人移居到其他国家，他们也定会被人排斥，所以要做人要学会换位思考，太多香港人去英国就会被当地人反感歧视讨厌，就像你们歧视来港的中国内地人一样。然后说到安全问题，这个 Cindy Z 说，其实我在美国英国都住过，真是觉得香港安全好多，珠三角治安都非常好，像英国的好多地方夜晚一个人出街就是感觉到很不好。所以英国去，现在有分析关于英国，我们就看一下分析。有很多华人是住在 CANARY WHARF Canary Wharf 区，属于好区。有 Cat Cam 在英国生活40年经验，英国曾经统治全球2/3的面积，日不落帝国嘛，它是殖民统治嘛，在亚非拉美这全部都有，精通运用其政治外交的丰富经验以达到其国家利益，经历了200多年的好生活。但是英国那边还是岛国，还是比较冷嘛，冬天。现在英国经济真正面临着全面衰退的困境，一个是脱欧困境，唯有协议。那个约翰逊他是准备通过一个国内法想去在脱欧上获得一些好处了，欧盟是反对的。第二个是新冠肺炎令经济停顿，第三个财政赤字激增，他们明白利用国安法向香港人招手是一个争取外资最好的黄金机会，因为来到英国的香港人带着钱来居住及消费，英国政府不用给予福利及协助。从英国统治香港的经验知道，香港人从房屋得到巨额资产的增值，储蓄率是世界之冠，所以当然是很欢迎啊。BNO 政策对于英国经济百利而无一害，但是提醒香港人，英国对抗新冠肺炎完全失败，跟美国一样，美国也是世界第一啊。群体免疫政策主要是凡是得到新冠肺炎的头14天完全自我隔离，不准入院治疗，在香港是可以入院治疗的，所以在英国有很多人施救过迟入院而死，现已死了44000人。现在来到英国如果中了新冠肺炎是性命不保，不像在香港啊。英国本土人失业相当的严重，相信情况继续恶化，除了医务工作者、医生、护士、老人院的工作者、司机、送货工人、保安、超级市场的工人、餐饮业，以上有空缺的行业都是高危重病毒风险的工作。其他的英国的职场竞争激烈，香港人的英语流畅亦不能比黑人或者印度人，他们充满自信和进取态度胜过香港人。这是一个旅居40年的评价。英国的税制种类十分多，因为财政赤字，即使现在暂时疫情期间减税，但长远计税率只有升高补偿今日的财政赤字。英国政策可以改得很快，例如将发放政府退休年龄由60岁改自66岁以上，只是财政大臣的通告，亦没有征得市民的意见。
今天就已经实施。凡在英国每年生活超过180天，不需要公民身份就需要交个人入息税，所有的股息、银行利息、租金收入全部要自动申报交纳入息税。环有英国的天气，尤其是冬天，并不是人人可以适应的。香港是很热呀，英国是很冷啊。最后，英国那个 BNO 的签证费简直是明抢香港人，相信香港人一定要三思，否则随时赔了夫人又折兵的情况。请各位香港人一定要评估自己的处境、技能水平、经济能力，千万不要尽信其班 YouTube 过度的美化、赞赏英国的言论，因为他们不用为你负责。如果你只是20岁的人士，可以一搏，增加自己的人生经验。中年有事业基础人士要三思，退休人士，连本土的英国人都逃出英国去更好的国家养老，您还逃来英国，真是失智了。尽管我生活了40年，入籍了30年，在伦敦的金融区，但我永远是中国人，保留博大而精深的中国文化。祝你们一切顺利 ，Cheers。这是最近看到的，就是因为有很多人要咨询来美国啊，来英国呀。这个是 BBLO 说，香港人真是有礼貌吗？我觉得我是以澳门人身份，所以觉得不一定。需要强迫自己成为英国人，亦无可能成为英国人。另外值得思考，英国可以包容小众，但不太能包容一个小小的口罩。说香港人有礼貌，这个笑话不错 ，Good one。为了自由民主的空气，钱请三思。当你没有工作，成为需要平权法律保护的少数时，你就会明白，所谓民主只是保障自由的手段。而这个世界上，除了单纯的政治投票自由，还有很多的自由。有尊严的生存也是一种自由。香港人到英国还想做香港人，是不是问问英国人的意见？曾在英国读书近10年，感觉 OK， 依然有些几十年感情的好朋友，但讲到生活去工作就是另一回事，依然现实残酷了好多。其实香港人去地方有类似的问题，所以要看心态同适应能力。这个是 YAP Will和 Lam 说，我是马来西亚人，在英国读书3年，觉得讲得不错。其实如果适应能力差，真是不应该去外国住，应该永远留在香港或者拥抱大中华。所以讲的问题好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您的订阅是对我最大的支持，您的点赞和评论我将及时回复给大家，谢谢您的收看。有更多的视频可以浏览我的视频列表，有更多的视频奉献给大家。今天是星期天，我们在海滩上给大家制作节目，我们会制作更多的节目给大家看。拜拜。